他高中二年级辍学，十七岁来到福建漳州的批发市场卖罐头，每天蹬着三轮车送货，累到中暑晕倒。转行做饮料后，他赔了个底朝天，欠下百万外债。后来一个商机改变了他的命运，以前他最怕中暑，这个商机竟然就和中暑有关联。一没技术，二没钱，当地人都说他创造了财富神话。现在他的企业一天就能生产饮料50多万瓶，一年销售额超过2亿元。郑志军到底有什么成功秘诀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志不惊》。今天向您介绍的主人公叫郑志军，当地很多人都说啊，他的创业故事很神奇，很不可思议。这个人高中没毕业就辍学打工，蹬着三轮车去送罐头，曾经在三伏天累到中暑要晕倒，可谁也没有想到，后来啊，他从海边一个没人在意的场景中发现了商机，这个商机竟然和中暑有关联。现在呢，他的企业一年销售额就达到了2亿多元，成为福建省农业产业化龙头企业。那么他有什么样的创业秘诀呢？2014年9月，记者来到漳州采访时，郑志军正忙着组织一场特别的赛跑，选手一路被喷洒各色粉末，变成了五彩斑斓的彩虹人。这就是刚在国内兴起的彩虹跑。漳州没有，国内都可能还很少。为什么想搞这样比较新潮的活动呢？哎呀，现在年轻人就是需要这种刺激。不光有彩虹跑，郑志军还安排了热气球助阵，赛跑获胜的选手还能坐着热气球上天。费尽心思组织这些活动，其实郑志军是要吸引更多人的眼球，借机宣传他的饮料产品。这里是郑志军位于漳州的一家工厂，像这样的厂他在全国有3家，现在企业一年销售额超过2亿元。一天时间，他的工厂就能生产饮料50多万瓶，如果用10吨的卡车来装，能装满30多车。在采访中，漳州的很多企业家告诉记者，郑志军出名不光因为他事业做得大，而且这个人的创业故事用2个字形容的就是神奇。这个水平的人既然原来是踩三轮车卖罐头的，这个既然有这么大的一个事业观，我是真的是真心话，我个人觉得真的是很感到非常的神奇啊。现在漳州现在大家都知道，对，每次在谈的这个事情，大家都把这个单案例在谈，真的是很神奇。骑个三轮车，而且是人力的，人力的踩的三轮车，也会经常向他取取经。然后我本身也是属于业务出身的，那也是一样要跟他也是我的偶像之一。好多年没来了，好多年了。郑志军告诉记者，他的创业故事是从这家批发市场开始的。他是漳州市襄城区人，高中二年级就辍学了，没有学历，没有专长，也找不到好工作。1990年，17岁的他来到批发市场卖罐头，每天都要蹬着三轮车进货送货，最痛苦的是在三伏天炎炎烈日下，皮都晒爆了，中暑是常有的事。打赤膊在送货了，光对，光板子在送货了，车把上是一个完全擦，有点晕倒的那个状况。郑志军说，他不光创业起点低，转行做饮料后还赔得个底朝天，欠下百万外债。
后来是一个商机改变了他的命运。以前他最怕中暑，这个商机竟然就和中暑有关联。成就政治军亿万财富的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商机？他又是靠什么秘诀换来成功的呢？这是郑志军17岁时的照片，虽然稚气未脱，但就在这一年，他干了一件事，震动了当时做生意的整个批发市场。小小年纪的郑志军一战成名。原来1990年9月，郑志军听一个客户说，300公里外的福州市有一批猪脚罐头要处理，市场价6元一罐的产品只卖2.2元。客户也是听别人说的，信息的真假并不确定，而且整批购买需要近10万元，郑志军也拿不出来。市场上听到消息的人都在犹豫，郑志军却认为要想赚钱就得马上行动，一分钟都不能耽搁。闻到了这个信息的就必须干，马上干。我做事情就是这样子，去晚了，如果是被别人发现了这个商机，那就没了。商机稍纵即逝，郑志军觉得比拼的就是看谁的行动力强。不管消息真假，他不能放过机会，要抢在别人前头。当天下午3点听到消息，郑志军取出积蓄，又让家人帮他借了5万元。晚上9点，他凑齐了10万元现金，激动的一夜没有合眼。第二天凌晨4点钟，他就坐上了开往福州的最早一班大巴车。上午9点，郑志军到达福州，按消息所说的地点去一看，真有这批罐头要处理，他抢先全部买下来。下午2点，罐头运回了漳州。此时距离郑志军听到消息不到24小时。随后郑志军用1个月的时间把罐头批发出去，净赚了10万元。这件事轰动了整个批发市场。当年和郑志军同在市场做生意的人至今对这件事记忆犹新。那厉害，那当然厉害，以前钱很大的，说10万块是非常大，你说望洋户，说一下子你看10来万都不一样的，是吧？你要能赚钱能盈利，谁不佩服？肯定都很佩服。很有拼劲嘛，他那个思想比较那个吧，很拼劲。行动快，赚钱也快，17岁的郑志军在整个市场出了名，罐头批发生意越做越火。然而少年得志的他在打拼10年后却遭遇了人生最大的打击，不仅耗光积蓄，甚至背上了100万外债。2000年初，郑志军把罐头批发生意交给哥哥，自己返回了老家漳州市襄城区，投资80多万元，在自家这个院子里办了一个茶饮料厂。原来看到市场上茶饮料销售很火，郑志军也立马冲进去想分一杯羹，但是他的茶饮料模仿大品牌产品，没特色没名气，在乡镇市场也不好销售。经营了3年，不但没有赚到钱，反而欠下100多万元的外债，这让他寝食难安。一想也是睡不着，有时候经常去走市场，都走到那个3更半夜，11、12点才回来。对，找客户聊啊，因为当时心里急嘛，100万这么大的数目。那段时间成了郑志军人生中最煎熬的时光，别人都劝他退出饮料行业，可他却不服输，非要干出番样子来。后来他发现了一个根本没有人在意的商机，就是这个商机彻底改变了他的命运，也成就了他现在的亿万财富。他是怎么做到的呢？这里是福建省的第二大岛东山岛。每天上午出海的渔船满载而归，港口也随之喧闹起来。炎热的夏季，繁重的体力劳动，渔民们害怕的就是一件事，天热中暑。
今天打了有多少？1000左右大嘛。在海上打鱼的话，打多长时间一天？一天要20个钟头。在这种天气下中暑是很平常的事情。哦，然后我们现在有这个。以前中暑的话怎么办呢？我们以前中暑的话，如果船上有配医生的话，就打盐水。无桃糖当时也有，那现在无桃糖都市场消失了，就好像效果不是很好。为了防中暑，同时补充体能，渔民出海都要从药店或者商店买上几箱葡萄糖和生理盐水。2003年夏天，政治军来东山岛办事，发现了渔民的这一习惯。原本在海边再平常不过的事情，他却从中看到了商机。应该说是特别的兴奋，捕捉到了一个商机。我就想说，哎，如果我们能够做出一款这种饮料来，能够让这个渔民这种重体力劳动活的人来喝这个饮料，那肯定非常好。以前蹬三轮车最怕的就是中暑，这个发现让郑志军突发奇想，能不能做出一款含盐的饮料，既解渴又补充体能，还可以预防中暑呢？他把这个想法告诉别人，可大家却都在笑话他，哪里见过这样的饮料，这件事根本不可能。所有的饮料都是甜的，就你一个是咸的，有很大的风险。比如说第一啊，你要这些设备啊，还要有那个技术，你这些你就我们都没有底嘛，不是很好。因为它这个一个就是说市场的太单调，卖给渔民的话呢，不外乎就是渔民这些消费者而已，是不是？做茶饮料已经摔了大跟头，还欠着百万外债，现在竟然还要开发给渔民的新饮料，大家劝郑志军不要瞎闹腾了。郑志军却认为，福建很多地方临海，渔民数量也很庞大，如果产品开发成功，应该很有市场。他跑到超市做了调查，发现当地市场没有含盐的饮料。从东山岛回来的第二天，他就拍板决定这件事要干，而且马上就干。一个是防止中暑，还一个补充能量。没有一款这么解渴的饮料，我觉得这种反而就是机会。大家都觉得不是机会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们这个正好是个机会，赶紧做。为什么这么赶紧呢？对，但是晚了那晚了，比方说人家抢注先机了，那我们就机会就没了。一没技术，二没钱，干的还是没人看好的事，别人都说不可能。但郑志军后来竟然把这件事干成了，新饮料还累计卖出了2亿瓶。漳州人都说他创造了一个财富神话，他到底有什么成功秘诀呢？从东山岛回来的第二天，郑志军就行动起来，四处寻找研发新饮料的人才。通过朋友介绍，他找到了吴洪博。吴洪博当时在泉州一家饮料厂任生产厂长，是当地饮料行业很有名气的专家。郑志军软磨硬泡，好不容易把他请到自己的厂里参观，但是看完之后，吴洪博只说了一句话就扭头走了。这是我见过最小的工厂，是这个还够不上是一个工厂，只是算是一个小作坊。吴洪博的话让郑志军很受刺激，但他并没有气馁，反而更激发了斗志。一时当中就觉得马上得要行动，我们企业要做大，对，那要有工厂。一个月后，郑志军再次把吴洪博请到了漳州，这一次去的不是老厂，而是画面中的这个厂区，当时已经开始施工。郑志军说，这就是他以后的新工厂。吴洪博看得目瞪口呆。我就觉得很惊讶，这么快。那我到现场看的时候，它地基已经出土了，地基已经起来了。原来郑志军说服了家人、哥哥姐姐给他筹集资金90多万元，随后他迅速承包了土地，设计了图纸，联系施工单位开工。在那一个月的时间里，他几乎不眠不休，人也消瘦了一大圈。郑志军闪电般的行动力让吴洪博觉得非常震撼。一有想法就马上干，这个人是蛮有激情的，而且肯定会干出一点名堂。我一感就是他会干出一点名堂，在那边就马上给他提出辞职了。
吴洪博担任了政治军的研发总监。半年后，饮料样品研究出来了，政治军拿给渔民品尝，听取他们的意见，再进行改进调整。渔民最看重的是快速降温，政治军觉得这也正是产品以后的卖点。他让研发人员把快速降温功能当作重点研究。历经几十次试验，2004年5月，新饮料终于成型。政治军现场做了一个对比实验。这个是我们产品，这个是市场上买回来的运动饮料，然后我要做一个试验，在一分钟之内看哪一个降温快，降温是多少，你帮我把它记起来啊。行，我们一起开。政治军先测量了三种饮料的原始温度，29.4度、30.8度、33.9度。然后再分别把它们倒入量杯之中，等待一分钟时间，每种饮料的降温结果就出来了。真实饮料降温防暑效果明显，价格政治军定在2元一瓶，比同量的葡萄糖和生理盐水要便宜，因此很快在漳州沿海地区推广开，渔民出海都要买上一些放在船上。口感是很顺的，一个防暑效果，一个解渴效果都不错，然后工人在干活比较更卖力。要出海的话要带多少？我们正常在带的话是80箱左右，差不多就维持在3天左右。饮料上市2年后，到2006年销售额达到近2000万元。只卖给渔民路太窄，政治军调整方向，把饮料定位成运动饮料，面向运动流汗的人群推广。他认为最好的宣传方式就是与运动结合。政治军赞助了一系列体育赛事，还在福建的媒体投放广告宣传。到2008年，上市仅4年的产品销售额就达到了6000多万元，成为福建省知名运动饮料。有人在吗？有，这都在里面了，都在里面。记者去采访时，正是漳州芭乐成熟采摘的季节。漳州素有花果之乡的美誉，盛产各种热带水果，但是大部分水果都是直接销售，深加工企业很少。2010年3月，了解到这一情况后，政治军有了新的决策。大丰收的时候都卖不出去，水果有的都烂在树上。像目前这种闽南的热带水果，国内还是偏少。如果让它做大了，那不得了。全国做开的话，那可能这个市场就是有30亿或者40亿的产能。运动饮料夏天是旺季，冬天销售锐减。如果做果汁，可以1年4季生产。政治军决定做果汁产品，而且马上就干。当时他还不知道这些水果要研发成什么样的果汁，销售通过什么样的渠道，但他还是那句话，先干了再说。这里是漳州市金丰工业园区。2010年3月，政治军在园区包下250亩地，贷款5000万元，就风风火火要开工了。而且他还提出了一个要求，要当年建成园区，当年研发投产，当年就见到效益。这个时候有点疯了，过来这边看就是一片荒山野岭。征地的时候，那些农民啊还在讲说，哎呀，人家对面征了几年啊都没动静，你们没那么快啊，等我这菜收成以后再来弄吧。大家首先觉得说绝对是不可能，那肯定要至少要1年的时间来建设。政治军要求快马加鞭，半年后，也就是2010年9月，工厂要建成，产品要出来。员工开会都吵翻了天，说这事根本不可能。但政治军就一句话，马上就干，必须完成。怕错过了这个商机，错过这个春节这个大好的季节。开会大家就说这个没办法完成了，那个什么原因啊，那我就当场就表态了。等大家这个想到好了，没问题了，那这个时间就错过了，今年就甭干了。2010年3月，新园区开始动工。为了节省时间，政治军同时进行厂房建设和生产线安装，工地两班倒，昼夜不停。
同时新产品果汁的研发也加紧进行。那段时间，郑志军每天只能睡四个小时，大家都管他叫超人。到半夜回来啊，那都很正常，两点到家，三点到家，这样也很正常。他可能觉得睡觉比较浪费时间吧。他们走在前面，我就拼命跑，你说他拿着包，还拿着本子，是吧？就有这种感觉。他走路挺快的，然后跟客户谈事情也很快。也许是说我们跑慢一点，他已经谈好了。2010年9月，郑志军把别人口中的不可能变成了现实，占地250亩的新园区建成投产，新产品也缩短周期，提前研发出来。看到婚宴饮料用量大，郑志军决定从婚宴市场打开突破口。他免费送了三个月价值50多万元的饮料，通过宣传，他的果汁顺利打开漳州的婚宴和酒店市场。2011年，果汁的销售额超过2000万元。郑志军当年建厂投产，当年成功开发出果汁产品，他的速度成了漳州的新闻事件，当地政府也宣传他的事迹，把他树为了创业典型。今年，郑志军开始加大果汁产品的生产比例，还通过超市等渠道进行销售。记者去采访时，为郑志军提供新型果汁罐的客户来到工厂，郑志军的行动力让客户印象深刻。我们的客户正常的反应时间可能要几个月的时间，但是郑总几天就给了我们一个方向性的一个答复，这样的话在我们的流程上，我们的设计上也是给了我们很大的支持。所以现在我们样品都出来了，是吧？对，它是采用了一个可再使用的一个包装形式，喝了一半它是可以扣回去的。郑总在这方面是一个反应非常非常迅速的一个企业家，他能够非常敏锐地去观察到市场上有什么空缺，市场上有什么商机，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能够在很短的一个时间就达成了一个共识。今年三月，郑志军开始研发柚子汁，现在样品研发出来，他已经开始收购第一批成熟的柚子。郑志军告诉记者，他还要跑得再快点，三年之后要让果汁产品的销售额超过5亿元。对于这个创业者来讲，首先你想到了，觉得对的，就先干了再说，不要有什么犹豫，即使身边的人90%乃至98%你觉得对都可以做，没有什么做不了的事情。在我的思想上面是这样的，困难都是客观原因，只有去干了，我们这个事情才能完美，才能做成。想到就马上去干，等什么都准备好了就来不及了，这是郑志军经常爱说的一句话。正因为有着这样超强的行动力，他才能够步步把握商机，成就自己的事业。心动不如行动，如果您想创业或正在创业，看好的事情就赶紧去干吧，否则梦想永远只是个空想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想了解节目更多内容，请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以及农事网官方微博、微信、移动客户端，同时欢迎登录央视网浏览查询。好的，朋友们，广告之后我们一起来看下期节目为您安排了哪些精彩内容。他是一个普通的村民，靠在工地上开工程车给人打工谋生。2008年春节前夕，原本答应给结清工钱的老板却突然跑了，他差点连年都没过去。过两年，就是这样，过了，要把手机都关了，门都打不了。受这件事的刺激，他干脆自己创业当老板。让人想不到的是，他头一年就赚回了以前将近20年的收入。他们就是说我们像印钞机一样，你们每天就是早上起来，印钞机就印了几万块钱了。吴国辉如何用6年时间从一个讨债无门的小伙成长为当地带领100多户村民共同致富的明星呢？